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。今天咱们来拓展一下业务。今天这个不是修卡的，这是保养显卡的。一个兄弟的3070，他说温度太高了，让我给他保养一下。所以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就来给大家拍一期讲解的视频啊，看一下这个显卡到底该怎么保养啊。他说这个卡温度太高了，快要接近90度了，3070呀，还要我帮他把灰也清一下，给他洗个澡。这灰也不多呀，没什么灰呀，看风扇后面也没什么灰呀。这个卡它是正常使用的，而且也是能点的，说我量也不量了，我直接来给他看一下，看一下它这个温度是不是温度高。哇！这个供电口这么多吗？算了，直接上机啊，给它看一下具体温度达到多少了啊。有些显卡温度高是因为硅脂需要更换了，但是有些显卡温度高是因为核心发热量太大了。来，打火，哎，后面关掉了。打火，哇！好漂亮啊，这个卡呀！我靠，这上面还有一个小显示屏耶 ，B299。OK， 我还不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点不亮了。咱们直接来看一下甜甜圈的温度啊。他说的温度也能达到80多、90度啊。这温度也不算高啊，只有76度啊。现在5分钟了。他说快接近90度了，怎么回事啊？我得问一下他。太奇怪了。哎呀，这个温度不高啊，70多度。他说他那边是放在机箱里面用的话有80多度。他说还是让我给他保养一下。那咱们今天还是给他保养一下吧。你看，为了防止静电哦，我买了一个防静电的，这样子给它连起来。之前买了那个静电手环，屁用都没有。来吧，今天看一下怎么保养显卡啊。一层一层的拆开啊，这个卡哦也是拆过的哦，他自己换过，他说没弄好。来吧，咱们大家在拆显卡的时候一定要看啊，该拆的螺丝要拆掉，而且不要用蛮力啊，搬开的时候，因为你如果有些螺丝没拆到的话，你用蛮力的话会把它搬坏掉。像这个显卡这么重啊，大家放在机箱里尽量不要竖起来，把机箱倒下去，它就不会受力那么严重，因为这个显卡很重的，它光靠这个金手指这些地方吃力的话，显卡也容易变形。这么难开呀，在哪里卡住了？没有哪里卡住。哎呀，终于拔下来了。咦，它这个硅脂是不是太厚了呀？应该是导热垫弄得太厚了。咱们给它把硅脂换了试一下啊，看一下温度能不能降下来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K 啊，兄弟们，花了点时间把这些导热垫全部换了，但是呢，因为家里面没有1.5厚的导热垫啊，所以说这个显存的导热垫就暂时没办法换了啊。如果家里有的话，我也给它换掉。顺便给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换导热垫啊，一定要跟原装的导热垫厚度一样，因为它这个导热垫有很多跟原来的厚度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我都是慢慢试出来的，一点一点给它全部试出来的。这些导热垫太厚了的话，它就会增加这个导热的厚度，然后就散热效果就非常差。OK 啦，咱们就接下来看一下到底换了有没有效果啊。
刚才70多度啊，刚才是70多度，其实70多度也不算温度也不算特别高，但是呢，因为他说他打游戏的时候有80多度，温度有点高，所以呢，我还是给他换了一下，把这些，因为他这些地方那些导热垫都不是原装的那个厚度，所以我全部给它挨着，一点一点给它试出它的原装厚度。要一遍一遍的去给它装上去，看它的压到没有，太薄了不行，太薄了压不到；太厚了不行，太厚了顶起来了。顶起来之后呢，这个核心这个硅脂的厚度就太厚了，那也不行。咱们还是纯手工的按摩啊，给它全新的硅脂换上去啊。其实如果自己弄呢，也不需要抹的这么平啊，因为一压的话，它自己也会压平。但是呢，要弄个大概啊，就是覆盖。要给它覆盖的均匀一点，厚薄不均匀没关系，但是这个覆盖度一定要覆盖好一点。OK 啊，就这样了，咱们装上去给它测试一下啊。来啊，一起来见识一下做了保养之后到底有没有效果啊？看一下温度能不能降得下来啊？如果温度降不下来，就白干了啊。OK 啊，终于装好了，看一下，顺便给它扫一下灰吧。它这个灰也不多，随便扫一下就行了。本来还想叫我给它洗的，我说这个这么干净还洗它干嘛？再来上机测试一下啊，看一下现在达到多少温度了。不要等一下搞了一上午了，没降到温度的话，就等于脱裤子放屁了啊！来，打火，咱们3大项的给它测试一下，我看一下这个3070的这么漂亮的一张卡到底能跑多少分呀？啊，先看一下鲁大爷啊，能跑多少分？哇，57万分呀！哎呀，真牛啊！七彩虹3070啊，可以。咱们哎呀，最关键的验证有没有效果？我们来验证一下到底有没有效果。这个散热啊。还是不开小飞机啊，直接来跑甜甜圈，看一下现在多少温度了。之前是76度啊，看一下现在达到多少度。让它烤半个小时吧，烤半个小时，因为它这个卡本来就是好卡，就是正常使用的卡，只是给它保养一下，因为它散热就是，他说平时待机呢也就是70多度没个问题，但是只要一打游戏就达到85、6度啊，86、7度，他说温度太高了，有点吓人。其实85度也还可以用啊，也还可以用，但是它就是打个吃鸡到85度的话，确实有点恐怖啊。OK， 让它在这里跑吧，我去烧中午饭了，现在都12点多了，64，看样子这个温度是降下来了啊，现在65度啊，不过呢才1分多钟还看不出效果，等会儿半个小时之后就知道有没有效果了。OK 啊，饭也吃好了啊，看一下。哦，41分钟了，68度啊，温度降了啊，降了。我看刚才是烤了10分钟就76度、77度，现在是40多分钟，68度。OK 啊，温度还是降了这么多啊，可以了，来再给它跑一下3D Mark， 看一下它这个卡是不是挖过矿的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卡是不是矿卡啊。OK 啊，咱们老规矩啊，还是给它搞个20圈啊。保养了一下，还是有效果，还是降了8度啊。OK 啊，20圈终于跑完了。哎，还可以，还有98%哎，那这个卡应该没挖过矿吧？还没有开小飞机啊。不错，可以了，哎，可以了，你看。跑3D Mark 的最高温度 GPU 68度，最高温度也是68度，你看一直在68度左右，没有超过68度的。OK， 可以了啊。那兄弟们，现在显卡温度高了，想保养显卡的也可以发过来啊，咱们拓展一下业务，增加一点收入啊。OK， 今天的维修就到此结束啊，今天就是一个显卡保养啊。拜拜。